大家好，欢迎来到极客闲谈，又给大家说新鞋了。这个鞋是 Kobe AD，全新的，可还行。那这双鞋有很多粉丝在微博上私信我们说，能不能做做这双鞋？这可见啊，科比本人的影响力，在他退役这么多年之后还是非常大。这一双这样的鞋，简简单单一双这样的鞋，引起了很多很多人的注意力。我们还是先说一说这双鞋的表面的一些细节吧。有一些细节可能是大家通过网上的图片也没法观察到的，然后我们手上拿着才能近距离看，才能感受到的。首先，对于我来说，这双鞋最惊喜的就是它的材质，起码是五种材质。鞋面上，鞋头呢是用的网布，比较小的网眼；鞋后跟呢，这里也用了网眼；鞋舌3D 网布。就是比较大的这种网眼，中间能够看到，然后还有那个海绵。鞋的这个 flexibility 的这个曲折点呢，这里有一些像冲锋衣的压胶的材质，鞋头加固的部位也有压胶。鞋身两侧是麂皮材质，鞋舌这里也是麂皮材质，鞋舌的这个鞋的这个后提环也是麂皮材质，前面呢是个尼龙绳的材质，就是整个这个鞋面你摸上去，闭上眼睛就能够感受到五种材质。心中又同时想起了《你是我的眼》这首歌，然后就会觉得这双鞋非常的复杂，非常 sophisticated，有层次感。所以这也是为什么这个鞋的谍照一出来，然后上脚照一出来，大家都觉得哇，这双鞋很惊艳的，那种感觉，会有第一种这种感觉。就连它这个最厉害的这个盲文啊，这个点摸上去也是非常有层次感。然后连它的这个钩子，耐克钩和里面的这个科比的这个 logo 也是有盲文的，所以我们现在说到盲文，我们就来说一说它的一些文化层次和内涵到底是什么吧。我们一说到盲文就被带到坑里来了。这个其实是 Mamba，就是我查了一下那个科比的密码表，这是 Mamba 的意思。然后这个呢是 KB，科比。然后这个是一个角是 A，一个角是 D。这里是它的这个082378，其实是科比的出生年月，78年8月23日。另外一只脚上呢是科比曾经用过的背号。高中的33号，进到 NBA 以后的8号，最后退役时的24号。我们现在来说说这个鞋的结构。我们先说它的这个动态绑定吧。这个鞋面的四个动态绑定，这个很有意思。虽然是动态的，然后这里做了加固，但是它其实是依次有宽窄的区分的。前面这个最窄，然后这个其次，这个是最宽的，这里也很宽，所以它的宽窄是有变化的，都保证你拉那根鞋带的时候，力量的那个分布会更加的动态，更加均匀。这一点我觉得还是不错的。然后后跟的话呢，你稍微捏一捏会觉得它非常的硬朗，这只是上面啊，下面还有一个后跟的稳定，所以这个后跟是就是有一个双重稳定的一个感觉，非常牢靠。然后鞋头也是的，这个压胶不是一个样子货，它是敲上去会有点硬硬的，所以这个压胶是能够确实能够保护到你的脚趾。然后它这个鞋头因为是软硬比较有区分，然后这里又比较软，所以你穿起来以后，你的脚趾头顶在这里，会有一种像武士鞋，就是这里会分脚趾的那种感觉，实际上没有分，但是会给你那种错觉。另外呢，它就是低帮，确实没有什么保护，期待你的这个脚踝在这里受到特殊照顾是没有可能的。然后我们再看它的鞋底，整个大面积的一片这个橡胶，这个设置还是很科比的。然后没有外露的 TPU 片，然后它的鞋底的这个纹路呢是那种六边形的。它的英语介绍或者中文介绍叫 micro blade， 就是微型的那种刀片的感觉。然后六边形遍布了后掌和前掌，有一点像360的那个感觉，但是而且纹路颗粒也是几乎是一样的。但是不一样的就是说，它没有完全做那个很立体的那个往上的那种做的那个点点，没有往上翻，只有这个前掌内侧往上翻了。而且它后掌的这个内侧和外侧这一圈，还有前掌外侧这一圈用的是凹陷的那个六边形，所以这个鞋底也会比较中规中矩吧。然后但是它的密度会稍微有一点不一样，就是这里会稍微稀疏一点，这里稍微密一点，仅仅就是这样子。然后后掌呢和足弓这里用了一个很强的一个分割线，我也不知道是为什么，可能是为它后面这一块Zoom Air 就写的 Zoom Air 做一些这个灵活的处理。抗扭呢，你左右扭是还行，凑合，但是你这样就有点不行了。然后你其实这样的话，你会发现它是中间没有抗扭片的，所以它的足弓的这个对折是可以很轻易的就完成的。其他的静态的方面可以感受到的就是它重量其实很轻，然后上秤的话其实有300克，我觉得确实是篮球鞋中也是比较轻的了。再加上它鞋面材质又比较复杂，
所以还不错。总体来说，这个鞋的结构上还是有点像科比的那种足球鞋的风格，然后武士风的这种感觉会稍微再多一点。这就是它的一些小的设计的理念，然后能体现到你能看到的地方。鞋底的这个结构也是比较宽的，由宽往窄的时候是比较传统的。说一说打球的感受，昨天打了一个小时外场，一个小时内场，还有一个小时是专门用来热身的。反正这三个小时下来，要么就是我自己在练习运球，没有人跟我对抗，要么就是瞎模仿一些科比的动作之类的。跟大家说一下我自己的一些感受。首先，这双鞋的抓地是非常好的，吱吱的声音是到哪儿都有，不论是干净的室内的地板啊，还是有一点点灰的这个室外的塑胶，它的抓地都没问题，不会轻易的让你滑倒，除非是你在木地板上遇到水会稍微有一点点湿滑。第二感觉就是这双鞋的包裹还不错，不会说让这个鞋身很晃动，你在脚在里面做动作的时候，你是能感觉到这个鞋紧紧的裹住你的双脚的。当然了，也没有那么定制化，但是就是确实因为它都是网面嘛，所以很好的能够包裹住你的双脚。然后鞋面这里的支撑我觉得还行，就在你做大的变向的时候，感觉这个热压的这个面积，还有这个特殊的这个防雨布的材料，冲锋衣的材料，还是能够给你的鞋面带来一定的支撑，把你的脚基本上能够保持在一定的范围内，不会太往外面凸。另外呢，就是它的场地感很强 ，low to the ground， 就是英文的评测里面会说的。然后它就是因为其实前掌贴地嘛，完全是贴地，所以没有太大问题。你启动的时候不会影响你的速度。如果你穿这双鞋跑步啊，像我在画面里做的那样去跑步的话，你会看到有一点像一双中性跑鞋。它基本上对你的脚踝是不会有特别多的支撑，就你落地的时候，你如果是内旋外翻，你就是内旋外翻的动作很明显。然后后跟落地的话呢，由于它的这个 Zoom Air 比较好，所以它不会有特别脚后跟痛的情况，缓震还是非常好的。哪怕是你特意的用后跟落地跳起来，后跟落地都不会感觉特别震，然后头脑子也不会震得很疼。所以这个鞋的后跟缓震还是非常好，但问题就是当我做转身的这个练习的时候，我会感觉它的足弓抗扭还是比较一般，可以直接拉到我的足弓，拉到我足底筋膜，就会感觉保护非常的欠缺，不是特别想穿这个鞋再继续打球。刚刚室外太阳太大，导致这个相机容易过热，所以我就搬回到家里来继续拍摄。其实它这个鞋也再多的也就没什么了，当我拙劣的模仿科比的动作的时候，可以再跟大家说一下。比如说科比的一个习惯动作是持球突破，然后大跨步，通过步伐和节奏的方式变向过人，然后拔起来跳投，不会去靠身体对抗。所以大家能看到我大步伐往前走的时候，脚后跟落地其实是没有问题的，这个证明是它的缓震非常好，然后后跟落地就很舒适。然后起跳的时候，因为它前掌其实很薄嘛，所以你起跳也会很快，反应很快。唯独就是你落地的时候，因为它没有足弓支撑，你看到脚落地的时候有一个来回的一个多余的动作。因为我是足弓比较低的，然后我是会有跑步的时候会有那个内旋外翻的动作，所以就是一个这样的一个情况。另外呢，就是当你做科比的职业生涯末期，他因为爆发力没有那么强，他可能会选择一些假动作把别人晃起来，然后再进行禁区内的一个跳投或者点射的一个这样的进攻方式。那我也模仿了一下，就比如说你做转身来回这样动的时候，你可能脚会在着地发力的时候，可能会偶尔有脚踩到这个鞋底外面的这个情况，但是很少见。我这样的动作大概做了五六次才投进一个球。但是有一次没投进的时候呢，我感觉我的脚也通过录像能看出来脚已经踩到那个鞋底外了，所以它这个鞋面支撑不是说非常差，而是说还挺好的，只是说在偶尔有些情况下可能还是会出现鞋面支撑不够的情况。所以综合这些东西，我们还是觉得这双鞋面还有后掌的缓震是不错的，只是因为它的这个抗扭确实我觉得不太好，就是没有足弓这个支撑的这个支撑片的这个鞋一般我是不会做长测的，所以我决定把它拆了。拆了还是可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鞋的结构啊，它的一些样子到底是什么样子。鞋面呢，大家能看到还是挺扎实的，整个这个形状也就是其实它的安排区域都很合理。然后这里确实它的面料啊跟其他的几块都不一样，它这个面料是通过热压的方式，确实是通过缝线的方式缝起来的，所以你从里面你就能看到里面是有缝线的，是一针一针缝起来的。然后里面还有一层三明治的网布，所以这个它不是直接就是一层单层网布，而是里面还有网布，整个是
像一个内穴一样的覆盖了，然后里面这里是用了 3D 网，不再更厚一点的，里面确实也有海绵填充，这边也有海绵填充，这边也有海绵填充，然后这个网眼也比较大一点，这边呢也全部都是动态的这个绑线，确实也都做到位了。后跟的支撑我觉得还不错，后跟这里有厚厚的海绵，然后这上面就有钢保，虽然它的面积不是很大，但是应该支撑的力度是够的，是比较硬的，大家能听到这个刮擦的声音，很厚的，这里的这个海绵也是很厚的，所以后跟的舒适还是不错的。 我穿的是非常短的袜子，但是都没有把脚给磨破。大家再看它的这个鞋底，鞋底这里不是还有一个支撑吗，还是很硬的这边，所以它的这个后跟的支撑是完全够的。只是呢就是中底我们没有发现任何的抗扭片，就是我们把这里都撕开了也没有发现，也没有，好像应该这不是 React 材质，这更像是 Phylon 材质，就是 EVA 的这个二次发泡。我们这里也把它割开了，确实里面没什么东西，所以我觉得这个应该是抗扭片，这个事情应该是不存在的啊。鞋底就是很普通的一个，然后它这个气垫还是挺大的，气垫基本上能够覆盖到这个整个这个后掌，确实这个形状跟它后面刻的这个纹路是一样的，就让这个有一个气垫和大底稍微有一点点分离的感觉，能更灵活，所以它的面积很大，只是它的厚度我现在量不出来，因为我们在把它加热的过程中把这个气垫给直接就撑爆了。前面这个橡胶你看上翻的面积还是挺大的，我觉得这个对支撑还是有帮助，这里前面也是上翻的橡胶都是的，所以这个大底我觉得还是不错的。这双鞋拆下来用了我们还挺大的功夫的，所以它比一般的耐克的鞋我感觉做工的还要好一点，只是就是缺了一个抗扭片，这个我不知道大家怎么想，反正这样的鞋我们是肯定不会做长测的，因为它在极端的情况下还是没有办法保护到你的足弓，所以就是现在你看吧，这个鞋其实挺好看的，外观也挺好，用料的层次都很丰富，所以不知道大家怎么看。如果你真的很喜欢这个外形设计，然后你是科比的忠实粉丝，你还是可以买，然后我也会觉得耐克这样做非常的差劲，基本上就是在圈钱，然后再靠科比的粉丝再把这个鞋再买一遍，把外观设计得很好，但是它可能会伤害到你的健康。这期就到这里吧，希望以后还能看到有像 Kobe AD Made 去年那样有碳版的科比的系列的篮球鞋。那你看确实去年那双鞋卖的特别特别好，而且是现在还打折，数百都能买到，而且 NBA 的球员都穿那双鞋，所以我感觉那双鞋应该是最近几年做的比较好的比较扎实的，你看就是不要去吹它，就会有那么多人去买的一双实战好鞋。所以如果你真的很喜欢科比，然后还想实战，然后也不是那么追求新潮的东西，我建议你还是可以买去年的 Kobe AD Made， 还是一双不错的鞋，相比起这个来真的是好太多了。下期见，拜拜。好，准备开机。